哦，外角的位置，边边角角，传球数，湖人出局一垒跑者，这一个变化球还是放掉，连续三个坏球，这一球哇，连续四个坏球，所以现在是保送，哇，坏，连续四个坏球。 岳振华现在这个保送也带有一分的打点，所以台湾大赛第三部曲先得分的还是中信兄弟，这一分是靠着投手的保送挤回来。岳振华还是有一分的打点，连续五球都是坏球，急切的出手打到了在右半边的飞球，这个距离应该是够远了。三垒上的桃子启动要回到本垒。 王威成敲出了右半边右外野方向的高飞牺牲打，带有一分的打点。中信兄弟在二局上半目前攻下了两分。大家好，我是彭振敏，请大家订阅中信兄弟的 Twitch、YouTube 频道。